同三娃，杨家娃娃，娃真是个好地方啊，三面有直插云霄的高山，奇峰挺拔，山上树木青葱，洼东边是一片广阔的大草原，草原上长满了鲜嫩的青草，草原中间还有一个小小的湖，湖水澄清，有水，村子里家家户户都养了许多羊儿，每天清晨傍晚，草原上遍地是白色的羊儿，微风吹过草原上翻着绿色的波浪，羊儿们